可不可能请教哈？为什么侯友宜不愿意担任他的新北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事实上，有时候市政哈跟这个竞选之间，你今仔日若是讲为地方的县市首长，你无找伊哈去当。当地的竞选总部的主任委员会出事情呢，他会不高兴的。基本上侯友宜反映，连挂个名字都不愿意。市政跟竞选之间，有时候其实不是那么难，说无法去兼顾。为什么侯友宜为什么不愿意呢？连挂个名字不愿意，你的解读是什么？我想这是我的判断了哈，因为我不可能去跟侯友宜谈这个问题嘛哈。但是重点是我观察侯友宜他对这个韩国瑜的这个状况哈，我认为很简单，他心里对韩国瑜是不屑的啊。我所以不屑就是说。他对于韩国瑜的各种行为举止是不认同，他甚至认为他这样的一个行为举止哦，这政敌兄都不是一个咖啦，他觉得他去担任他的竞选总部主委，感觉会入了他现在自己的政治的名声啊、哦，所以我认为他其实打从心里是瞧不起这个韩国瑜的哈、哦。是，那当然这个是我的主观判断，好、哦，我不是说或许这个侯友宜他内心不是这样想，那没关系，我也尊重他，但是我认为主观判断，因为。一个400万的这样的一个直辖市的市长，你要知道这是总统规格的选举。嗯，坦白讲，总统规格的选举，你一个国民党的一个400万的一个直辖市的市长，当然是要试一下要全力力挺嘛，哈，就是说你去担任这个竞选总部主委，我相信我跟侯友宜是不同党，而且我是严厉监督他的哦。嗯、但是如果说，哎，你今天要去担任他总统的这个韩国瑜总统候选人的竞选总部主委，我相信我们在野党也没有话好讲啊，因为。这个本来政党政治就是这样的，在运作的过程。所以我认为这其实对大家来讲是很合理的事情。可是我告诉大家，侯友宜哈，抵死不从。很多人会猜测有两点：第一个，有可能说，因为在初选过程之中，哈，这个侯友宜的前老板朱立伦跟韩国瑜有一些内心的不快啊。可是我认为，当然或许这也是其中原因之一。这样的因素即使有，也是很小。最主要就是说。侯友宜他自己个人觉得对韩国瑜从政一路以来的言行判断看不起啦、哦、甚至于他会觉得说这人就算动算哈、哦，我也觉得是国家的灾难啊。其实侯友宜的政治性格是这样，我认为他是一个很务实的一个政治性格，就是说他当然是国民党提名的，可是面对国民党这一次的乱局，你可以发现从初选的时候。他看到这个韩国瑜声势节节高涨的时候，他就慢慢的一直往外推、哦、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他根本不看到韩国瑜嘛。好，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我退一万步来讲，如果站在侯友宜个人的这个政治生涯考量上，你这局竟然乱成这样，他也不是说，欸、我今天差个3%、5%，然后我进去之后，我可以扭转整个颓势、哦嗯、那如果既然这样，安内乱蕊啊，然后他。看起来韩国瑜现在这个笑话 越弄越多、嗯、包括国民党很多，其实我刚刚看到这个国民党的前党代表是、哦、我认为、哦嗯、很难得、啊、为什么我这样讲、嗯、就是说在国民党、欸、其实民进党是习惯大名大放、哦、那国民党内讲真话必须被退党，然后反而被开除党籍、嗯、这个在民进党内我相信不会发生，民进党内可能会有一些交火，这 我不认同你的论，那大家会有一些争辩，可是你说啊，共能股啊，那种马上给我们推动，然后 还定一个规约说不准批评韩国瑜，我觉得这个有点离谱。好，那我话讲回来，就是说，如果以国民党目前的这个混沌未明的这个态势下去，你想想看，如果明年2020国民党继续在野，那这个民进党继续执政，那以最有实权政治实力来讲，国民党内最有实力的政治诸侯就是所谓的。侯友宜、嗯、那他现在面对这个乱世，他既然没有办法解决，他干脆仰望就好了，是仰望的情况之下，他拉抬他自己的这个可能跟他比较友好的这个立委席次、哦、保有他一定的政治能量在新北市，那他也不要刻意啊去在这个搅入这局里面，那未来国民党内新的一个政治领袖跟地方有实力的霸主恐怕就是侯友宜，所以就他个人对韩国瑜的主观上的判断，再加上他对于他自己未来政治前途的考量，我认为侯友宜他这一局他不愿意去接新北市各个韩国瑜的主委，我觉得是有脉络可循。